嗨，Hi, 大家好，这里是欧老师，欢迎收看本期内容。不久前，LMS 新增了答题卡，老师们有没有用起来呢？那么，本次我又给大家带来了超好用的功能，不要错过，一起来看看吧。Classin 支持双设备模式授课了，能够实现一个账号两台设备同时进入教室授课。老师在使用大屏授课时，可以准备一个 Pad。 大屏和 Pad 登录同一账号，进入到教室中，这样即使老师在讲台下，也可以很方便的使用 Pad 进行授课。两组对边分别平等的四边形，比如课件翻页、书写板书、使用教学工具或拍摄学生作品到黑板上等等等等。老师终于可以不用来回返回讲台进行操作，随时走到学生中，课堂效率大大提高。好，非常棒啊！ 那么线上课用电脑授课时，老师同样可以将 Pad 登录进教室，书写板书更便捷。讨论活动可以用图片进行评论了，老师布置的讨论主题更多样，学生间的交流内容更丰富。 好，同学们，我们先来讲一下试卷。老师可以根据课程设计，在课上讲解已布置的学习活动，使用画笔勾画、标注重点，比如作业、测验的讲评，帮助学生巩固复习；优秀作业的展示，鼓励并激发学生的学习动力。除此之外呢，老师还可以授权学生，邀请学生来讲解习题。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老师在课上打开 LMS 作业讲解或试题试卷讲评时，可以放大页面，为保证教室里的每位学生都能清楚看到内容。谁能够告诉我谁，谁什么是关于边的性质？好了，那么以上呢就是本次更新的主要内容了。更多更新内容可以点击下方链接查看，或在科拉讯助手中进入帮助中心查看。我们下次再见。